然后来到 Lucky Game Tools 的官网，点击中文官网。来到中文官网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软件是完全免费的。下面有软件的安装方法、粉丝群号，介绍了工具的核心功能，还贴心给出了 D 加密游戏激活教学，支持需要联机验证的单机游戏教学。Space War 联机注意事项，进阶工具箱，以及给出了获取神秘代码或提升权限的贡献方式。最后则给出了软件的安全声明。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下软件应该如何安装。一共有2种软件安装方式。第一种下载方式就是迅雷网盘，第二种方式则是浏览器直接下载，根据自己的情况自行选择下载方式。安装完成之后，我们点击安装完成的 X 文件进行软件的安装。安装时请记得关闭杀毒软件。软件的安装教程基本上就这些了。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下如何入库飞 D 加密和 D 加密游戏。比如这个游戏，当鼠标指针移到游戏图标上，我们可以看到下面有导入的字样，点击导入之后等待一段时间，左上角会显示导入的游戏，回到 Steam 库中会有导入的游戏。之后我们介绍 D 加密游戏该如何导入，比如生化危机4。点击导入后，我们等待一段时间。回到 Steam， 我们可以看到游戏已被加入，并被分到 Lucky Game Tools 分类下。但我们下载好游戏，并点击开始游戏，游戏会显示已被 D 加密。这时我们回到官网，这里有文字教学和视频教学。关于如何获得神秘代码或提升权限，官网下也有教程，大家可以自行阅读和观看教程。祝大家可以早日玩到自己喜欢的游戏。